何其臣皆小人，君以礼使臣，则臣皆君子。万岁！万岁！哦，太傅。君以历史，臣皆小人。君以礼使臣，则臣皆君子。不信而非其人，犹不失廉耻之事。臣皆君子。在唱什么戏文？回皇上，他们这是在为庆贺太后寿诞刚编的新曲子。哦，是一首江南小调啊。启禀万岁，今日之功课，今日功课完了。太傅，你可以下课了。哎，你不急着回家抱你的小孙儿玩吗？万岁，下去吧。是。唱得好，正好。哎，沈顺，皇上，他们唱的这个好江南到底在什么地方？回皇上，江南就是长江以南的地方，是个鱼米之乡，那里山明水秀，四季常青，西子湖畔说不尽旖旎风光，秦淮河边道不尽风流韵事，此种情味绝非是在这深宫中所能领略到的。哦，世上还有如此的佳处，只是远隔千里，可想而不可及呀。
万岁，你想到那里看看？想看。国珍，国珍，何不？你是说，只是无有引路之人？皇上，难道你忘了小的原就是江南苏州人士？原来你是想回家呀？哎，不不不不不，皇上，小的可是一心为了皇上您开心呢。好，快去准备。是。我们还是走这条小路，要是被他们发现着，可就完不成了。哎，哎，离江南还有多远呢？早着呢，这才刚出京城。那何时才能到得江南？爷，你往那想看？可知那是什么地方？不知。那就是我们常说的运河。你我道德运河，乘船南下，奉古青州，不日就可到达。哦，那，哎，那我们就快快赶往运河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喽！找到没有？启禀太傅，四处都已找遍，不见万岁的踪影，再去给我找来。是，太傅，天地之大，四海茫茫，到哪里去寻？岂不是大海捞针？胡说！朝中怎可一日无君？就是退平高山，掏干大海，今天也要把万岁给我找到。这，哎呀，尔等休再啰啰嗦嗦，快去找来！快去！是。这边。哦。
桥盖半。沈顺，走。是。那莲池里的花开得可比咱园子里的漂亮多着。妙，真是妙极了。
凤姐姐，我来着，你让我好找哦。不是说要扮皇帝玩吗？是啊，皇帝要戴胡子，你可准备好着啊？哎，那你看，我早就准备好着。大娘果，快戴上啊！哎，嘿嘿，哎呀，好丑啊！哎，有么子好看的？走走走走走走走！大牛，不许这样跟人家说话，过来。凤姐姐，他长得好帅呀，让他扮皇帝好不好啊？怕人家不肯弄。哎呀，没有关系的，你去叫他来试试嘛。是的，去吧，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喂，我们在玩唐明皇游月宫，你当皇帝好不好？好啊，我当皇帝，你当皇后。来吧。好机灵，好机灵。么子好机灵？哦，我不像皇帝，哎，他像皇帝。你像皇帝，我看你像头帝。大牛，莫起哄。喂，你会不会做皇帝呀？我呀，当然会。做皇帝，我最在行了。莫撒。做皇帝你在行，这话说得太荒唐，什么生意都听过，没听过皇帝这一行，没听过皇帝这一行。做皇帝要专长，我做皇帝比人强，世代祖传有名望，办起来准像唐明皇。
我送你嫂子回娘家。大凤啊，你们好生看着店门，明天的生意就不要做了，也莫要放生人进来啊。小的中。哦，小的中。凤姐姐，我们接着玩吧。哎，对对 对，我们接着玩，接着玩了。哎，不玩了，不玩了。凤姐姐，我们要回去看店门了吧？嗯，天也不早了，不玩了吧？我们大家都回去吧。啊，不玩了啊！回去吧，回去吧，回去吧，真玩真高兴了。哎，我也是吧啊！我跟你讲啊，这个挺好的，是吧？好好好，你不看吗？姑娘，姑娘，呀！走了，我们也该赶路了。不，不走了，不走了，就待在这里。梅龙镇。对，就待在这里，就这里好。没错。是够想的。极了，好极了，小兄弟，请问昨天扮皇后的姑娘，她家住哪里呀？哦，你问昨天扮皇后长得很漂亮的那一个？对对对，你不晓得她住哪里啊？你来问我？是是是，不晓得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嘛？好意思，人家是个大姑娘，你问人家住哪里？哎，你是么意思？你怎么这样跟客人讲话？一点规矩都不懂。嘿，你懂规矩？昨天我做好好的皇帝，给你钱去着，你倒是懂规矩。我还跟你讲，今天不玩，他们还有月供了，你这个皇帝不值钱了。你，你少在这里吹胡子瞪眼！哎，走走走走走走走啊！哎，走走走走走！哎，我问你，这里是不是酒店呢？不是酒店，是锦鸾殿。这就不对了，你门上的匾额明明写着“龙凤酒家”，怎么说不是酒店呢？嘿嘿，是酒店，怎么样呢？是酒店。我倒要喝上他两壶散
虎不卖。为什么？嘿嘿，主人不在家，今天不卖酒。笑话，门口又没有贴着不卖酒，你一定要卖的。不卖就是不卖。你不卖，我便不走。不走？你不走？好好好，你不走，那你就替我看着店门。丢着东西啊，我就找你。哎，小兄弟，小兄弟，小兄弟！是
走，哎哎，走走走，快走。大牛，你做模特对他那么厉害吗？人家会说你不懂规矩。我不懂规矩，凤姐姐，这小子油腔滑调的，昨天欺负我，今天又欺负你，这种人还跟他客气？人家好心好意来换手帕，你做模特把人家赶走噻，去把头罩亮起来。好好好。你还没有走啊？人家好心好意来还手帕，你做么事把人家赶走是？哎呀，你我呀，不走了，这一辈子都不走了。莫萨，你一辈子不走了？哎呀，这，等我果果回来，看你走不走。哎，你怕你果果，我可不怕。回来你就让他回来好了。我果果啊，可是梅龙镇的地保，他可以让你进衙门。进衙门好啊，只是你先开了这扇门呀。你还是走吧。不，我不走。你不走我可要生气了。哎，姑娘，我什么呀？你什么呀？凤姐。我为你离了心，我给你丢了魂，我情愿做个酒保，跟着你过一生。哈哈，昨天我的皇帝给你抢着，今天又来抢我的酒保。我与你前世无怨，近日无仇，为么事老跟我作对？龙凤殿远近闻名，多个酒保也算不了什么。多个酒保也不顾你？你以为你有没有了不起的啊？今天让你见识见识我打你的厉害。哎，你要跑着会把凤姐姐急哭的，凤姐姐，对吧？对，这有什么稀罕的？你这种区区很平常，你这种叫黑袍。哎，我家里可是有黄袍、白袍，都是不叫的。我们家后院有一只，每天呐只叫一两声，我跟大牛捉了几天都没有捉到位。捉蛐蛐要有方法啊，听到声音要能分辨出种类。嗯，每种有每种的品性。嗯，每种有每种的捉法。那今天晚上你帮我捉好吗？没问题。哎，还有我一个。哎，好极了，好极了。
靠开！他们斗起来了。哎呀，这只狗真厉害！多亏了我。哦，不不不，多亏了，好极了，好极了！没想到那种屈居还真不得了哎。凤姐姐，嗯，我们给这只黄袍取个名字吧。黄袍就是黄袍嘛。不，就叫它皇帝。皇帝，好啊好啊。哎，什么不好叫，偏偏要叫皇帝啊。你看他那么凶，只有叫皇帝啊才配得上他。看来你好像对皇帝知道的还蛮多的嘛。嗯，又是长白胡子又是凶。大牛，大牛啊，蝈蝈回来了，怎么办？那我在这里深更半夜，你怎能在这里？那怎么办？大牛啊，开门喽。哎，好去了，跳跳窗户。哦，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会摔坏身子。那哎，那躲在鸡笼子里。哎呦，你进哈岗鸡笼里怎么能转人呢？那躲哪里？大牛啊，开门喽。哎呦，有了，你躲到我房里去吧。好机灵，好机灵。哎，好机灵，不行不行哦。哎呦，不行也得行，别的地方呢蝈蝈都会去的嘛。对呀，别的地方蝈蝈都会去的。开门。哎呦，还磨蹭磨蹭噻。你去开门。哎呦，你快进去噻。你怎么搞到现在才开门呢？我在想，好极了，好极了，到底在哪哦？语无伦次，吓你个头，又做梦，困觉去。大风啊，你没事还点着灯呢，还不困觉？蝈蝈，我这就困呢。早点困吧。哎呦，这急死人中。人家都快急死了，你还笑？出去，出去！好，出去，出去！小灰妹妹落
糟糕中。大牛啊，我是糟糕了噻。哦，有猫，怕是野猫偷吃鱼肉。虽说一
心。是进化，太傅奉了太后懿旨，率1400位前来接驾，啊，要你速速回京。太傅他人呢？一道梅龙阵歪了。告诉他们，我不回去了，我要在这梅龙阵住一辈子。爷，您不做皇上了？去呀。是。凤姐，你这是为何？快快起来呀！凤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敢问皇上，民女身犯何罪？你何罪之有啊？既无罪，皇上为何要降罪于凤姐呢？我不是存心隐瞒你，我对你是一片真心呐。皇上，您是贵为天子，可凤姐我也是人，人呐。唉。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正宫皇后了，这是大喜的事，应该笑啊。是啊，我应该笑，应该笑。万岁！万岁！参见万岁。太傅，你还没有回去？启禀万岁，太后身染重病，急于要见万岁，请万岁速速起驾回宫。什么？太后病了？朕，朕是。知道了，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我知道你终究是要离开梅龙阵。母后病重，我不能不回，等我尽过孝道，一定会回来陪你的。皇上。
我没有别的东西送你，只有这方手帕，就把我的眼泪带回去吧。走，我们一起去见母后。不，我还是在这里等你的好。凤姐，万岁齐驾回宫啦！万岁齐驾回宫啦！见母后，参见太后，千岁千岁千千岁。平身，谢太后。母后，皇儿，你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儿臣听说母后身染重病，故一路快马，不知母后御体抗太佛。我若不说我重病在身，恐怕你还不会回来吧。儿臣知罪，请母后息怒，只是儿臣有一事。皇儿，你年已二十，还童心未改，归根结底就是没有立后的结果。母后，皇儿，你有妻贪玩，有怨尤，这都是没有成亲心难受。若是大力力量
礼貌不正。不知他身处何家，王公贵胄。他就是梅龙镇上。梅龙镇上的什么？这，太傅，你可知晓？梅龙。传我的旨意，举国上下准备还家玄后大赦。母后，祝大内侍卫增多守备，看住皇上，不准他离开皇宫一步。母后，哼。Thank you.
Cheers.
顺儿，顺儿，皇上，你快与朕想个办法呀！唉，难弄，老太后一直如山，满朝文武谁敢违抗？况且这后宫又禁闭森严，插翅都难飞出宫去哟。这，唉，真正是急杀我了。皇上，我看事已如此，你就医疗老太后吧。你这是什么话？想凤姐对我情深意厚，我怎能负心于她？况且我乃一国之君，引言而有信，这不守信义之辈，又怎可治理国政？岂不招天下人唾骂？老臣参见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哎呀，老太傅，你来得正好，快替朕出个主意吧。这老臣是奉太后之命请万岁移驾慈禁宫的。又要去慈禁宫？这是啊，赵国公的外孙女已经在慈禁宫听选，请万岁前去相看。不去，不去。万岁，你就说我身子不爽，无力见客嘛。回禀皇上，这种话老臣已经说过多次，恐怕老太后会……太傅，帮帮忙。除了凤姐，我谁都不要，不要。是。Cheers.
姐姐。哎呀，你头烫得很呢。哎，大牛，快扶林凤姐姐到房里去躺一躺，我去请大夫啊。姑姑，我不要紧的。这好端端的衣架弄成了这个样子，要不是为了这个家，我一定要去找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就算他是皇上，我也要跟他拼上一拼。对，为了凤姐姐，就算他是皇上，我也要跟他拼一拼。屁！眼见他病沉沉，恼怒了下一人，一向肝胆掏空刀，这一本我服的经。馒头，一文钱两个。我没有钱。没有钱，那你买么东西噻？哦哦哦！嘿，卖大碗茶，嘿，热馒头嘞！哎，老板，我会唱黄梅调，我唱的够好听嘞，能不能这样？我唱一段黄梅调给你听，换你两个馒头。你怎么知道我是戏迷呀？好，你唱吧，好听我就给你四个。哎，他会唱好听。谢谢。好，老板，你们听着，好唱，唱。哎，好。江南有个梅龙镇，最近出现个大事情，让我说给诸位听，诸位听啊。镇上有家龙凤店，李凤姑娘是卖酒人，花容月貌长得俊，连放十八未定亲。有一天来个小伙叫朱德镇，谁知他就是当今皇帝九五尊，他一见凤姐魂不定，花言巧语骗了他的身。哦，一夜风流有了孕，第二天他就匆忙把井回，撇下凤姐太伤心。啊，三个伢子见不得人，一把把眼泪往肚里吞。他苦受尽，人快疯，可怜他剩下一口气，还在痴痴日日等。你们说伤心不伤心？
只小蜜蜂呐，飞到花丛中呐，左飞飞，右飞飞，飞呀穷人，飞呀富人，飞呀穷人，飞呀富人，飞呀穷人，穷人，穷人，穷人。我要见皇上，皇上。你在什么？见皇上，朱德镇。你凭么事要见皇上啊？这个皇上一定会见我的。皇上可是有钱人呢。走。终日被困宫中，音信隔绝，若不是大牛冒死前来，凤姐就是死了，我也不会知道的。徒子悲伤，无事于补。大牛千里奔波而来，想必李凤姐病重伺机，请皇上立即定夺。我方寸已乱，还有什么主意呀、皇上？适才我与太傅计议，你看这样行事可好？好，这个主意好，多谢太傅，到时你可要向母后提出呀。万岁尽管放心。太后驾到。拜见母后。平身。皇儿，满朝的共侯将相之女，难道说无由一故中意的？没有。哎，你还是没有忘记江南那个九甲之女。请母后恩准。不行，我们的家规不可随意破坏。开国太祖爷出身龙家，不也是娶了出身地位的马娘娘吗？这你怎能与他相比？这为何不能相比？太后，适才有人来报，说了李凤已经生下了万岁的龙子了。啊，果有此事？这是孩儿的亲生骨肉，万望母后成全。这可皇家的体统不成。太后，且慢说不成哦。为何？太后啊。小皇孙从此要我名节。
身，我如何向祖宗交代？太后，臣有一计可两全其美。哦，快快讲来。臣愿将李凤守为义女，不知可否？这母后。皇帝，你想当就当，不想当就不当。母后，你若不依孩儿，那孩儿也只有辜负于你了。你，太后，还是臣的愚见乃两全之策。两全之策？是啊，献李凤已是愚臣的义女，对于祖宗的律法也是合情合理。最重要的是，你认了李凤，既留住了儿子，又添了孙子，更保住了江山社稷，此乃上上策呀。哦，对对对，快快传旨，赐李凤凤冠霞帔，召进宫来。是。哎，慢，一路之上一定要把我的龙孙宝贝伺候好了，我要做奶奶了。姐，皇上，皇上，莫非是你我相会在梦境，怎能够相惜眼前这般情？
见皇上。哎，我来看看我还未曾见面的小太子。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起驾回京。起驾回京。